生命无 take two， 健康是唯一，关爱自己，关爱家人，从点滴做起。保健常识，养生观念，食疗运动，营养搭配，你准备好未？我哋一齐嚟保健养生谈。大家好，欢迎收听 AM 1450美国中文电台粤语台。你而家收听紧嘅系保健养生谈节目，我系主持人谭敏仪。嗱，大热天时，相信好多朋友咧都中意食翻啲水果嚟防暑降温噶。咁讲到食水果，相信每个朋友都有自己嘅心头好啦。好多朋友咧去到夏天，首选都会系西瓜噶。咁仲要食好多嘅西瓜喎。其实好似我自己以前啦，亦都非常之中意食西瓜。食起身的时候，直头咧就是一个西瓜分两半，然后捧住半边咧就攞只羹慢慢咁剥，一路食晒为止噶。咁当然啦，西瓜真系非常之好食嘅，又甜又解渴。但系如果食得过量咧，其实对身体亦都会造成伤害噶。咁后屘医生就再三告诫啦，佢哋话嗱，你唔可以再咁样食西瓜噶啦，如果唔系，你嘅身体就会以后出现好多嘅问题噶啦。咁因为水果都系食物嘅一种啦，入到身体里面咧，其实对我哋嘅五脏六腑可能亦都会有一定嘅影响噶。水果虽然系好啊，但系如果食得唔啱嘅话咧，可能就会对身体唔单止系冇好处啦，甚至乎会带嚟一啲麻烦噶。嗱，咁喺《国之医道》嘅文章里面咧，佢曾经亦都有咁样嘅一个记载啦。佢话其实水果咧同我哋五脏六腑有一定嘅关系。而且咧，我哋嘅身体有啲嘅脏器咧，对有一啲嘅水果会好中意，但系对有一啲嘅水果咧系唔中意嘅噃。嗱，譬如心脏咁嚟讲啦，佢话心脏咧就最爱苹果，但系就最怕荔枝噃。佢话苹果里边咧含有好多嘅多酚啦，以及系黄酮类嘅物质，而呢啲咁嘅物质咧，佢系可以降低到血管嘅脆性，亦都可以改善到血管嘅通透性。咁样就可以降低血脂同埋胆固醇噶啦，但荔枝咧就容易上火，咁相信大家都知啦，一粒荔枝三把火噶噃，咁所以心脏病嘅患者咧系唔适宜食荔枝噶，因为如果食得荔枝多嘅话咧，就好容易上火啦，而且咁样就会加重病情噶，咁所以心脏嚟讲咧，佢就中意苹果而唔中意荔枝啦。咁而讲到比较重要嘅一个脏器啦，就系肝脏啦。嗱，原来肝脏咧就中意食山楂，就唔中意榴莲噶噃。咁因为山楂喺中医嘅理解咧，就系佢味酸啦、甘啦、性微温啦，系归脾胃肝经噶。咁山楂里边嘅酸咧，系可以收敛肝气，令到肝气唔至于太旺噶噃。而山楂入胃之后咧，系可以增加酶嘅作用啦，就可以促进肉食嘅消化，亦都有利于胆固醇嘅转化。对于脂肪肝嘅朋友嚟讲啦，山楂仲可以起到一定嘅消食去脂作用添，咁系一个比较好嘅保护肝脏嘅食物嚟嘅。嗱，反观榴莲啦，榴莲虽然好好食下，如果中意嘅朋友，不过佢嘅含糖量咧就非常之高啦。食咗落去之后咧，糖喺肝脏咧就要代谢噶嘛，咁佢就会转化成为脂肪，提高甘油三酯，造成胰岛素嘅抵抗，咁就可能会有机会损害到我哋嘅肝脏啦。咁所以肝脏咧，佢哋中意山楂就怕榴莲噶噃。咁讲到肝嘅话咧，就不如讲埋脾啦吓。咁脾咧其实就中意油，但系咧就怕你喎。咁中医认为啦，油嘅话咧，佢嘅味道系甘酸啦，而性凉嘅，系具有理气化痰、健脾嘅作用噶噃。但系你咧，佢就偏寒凉啦。咁如果食多咗嘅话咧，系好容易伤到脾胃噶，尤其系老人家啦、小朋友啦，同埋脾胃比较弱嘅一啲朋友，就建议咧唔好食咁多嘅你啦。所以脾脏咧，佢系中意油脂，就系唔中意你噶。嗱，脾胃脾胃讲到脾，咁一定系讲埋胃噶啦。胃咧就最中意木瓜，但系佢咧就最怕刺吓。
咁木瓜咧就含有一种物质叫做木瓜蛋白酶，呢样嘢咧系可以帮助我哋人体分解到肉类嘅蛋白质，从而咧系促进消化。所以消化唔好嘅朋友咧，可以考虑食翻多少少嘅木瓜嘅噃。调翻转睇下齿啦，咁齿嘅话包括红齿又好，水齿又好吓，咁佢里边咧含有比较多嘅油酸啦。如果是空腹大量咁食齿嘅话咧，个胃酸好容易咧就同呢啲油酸啊、果胶啊、纤维素啊等等咧就黐埋晒一齐，咁喺胃里边咧就好快速咁样生成咗胃齿石。哇，咁样嘅话咧个肠胃系一定唔会舒服噶、哦，所以相对嚟讲胃咧就系、是、比较中意木瓜，但系就唔中意齿嘅。好啦，咁继续讲啦。五脏六腑里面比较重要嘅一个部位啦，就系肾脏啦。咁肾脏佢又中意咩呢？原来肾脏系中意葡萄吓，咁、啊、咧就怕羊肚噶噃。嗱、啊，葡萄啦，咁即系我哋讲嘅菩提子啦。佢性平微甘酸，系入脾、肺、肾三经噶。平时食菩提子嘅话咧，就可以起到滋补肾脏嘅作用噶噃。嗱，睇翻羊肚啦，羊肚咧佢系导致肾损害嘅毒性物质，佢里边咧有一种草酸盐。咁如果正常嘅人啦，食用羊肚之后啦，就可以将呢啲相关有毒嘅因子通过肾脏系排出体内嘅。但系对于尿毒症或者肾脏唔系咁好嘅人嚟讲咧，佢系好难排出呢啲毒素嘅、哦，咁就会导致佢哋嘅肾小球、毛细血管、肌底膜就会损伤，上皮细胞粥突啦，亦都会受损噶，咁就会引发血尿啦，并且会产生一系列嘅变态反应，导致神经中毒啦、意识障碍啦，甚至严重一啲嘅会死亡添噶。咁所以肾脏咧，佢就中意葡萄，就唔中意羊肚噶。嗱，咁知道咗身体嘅五脏六腑对水果嘅一个偏好，咁我哋应该识得点样拣啦，系咪？不过咧，好多朋友去到夏天咧，食水果真系食得好多噶。但系其实食水果咧，亦都应该要把握一个度咯。其实凡事都应该有一个度，系咪？其实夏季食水果咧，亦都有一啲嘅注意事项系值得提醒大家留意一下噶。咁首先第一样嘢咧，就系忌饭后即刻食水果。好多人都中意食饭后果噶，咁但系咧依个习惯其实真系应该要稍微调整一下啦。因为食完饭之后立即食水果嘅话咧，唔单止唔会帮助消化，反而咧会造成胀气甚至便秘噶噃。咁其实咧，如果你真系话我一定要食完饭先食水果嘅话咧，最好咧就系饭后两个钟头，或者啦，你如果可以调整一下自己嘅生活习惯咧。可以在饭前一个钟头去吃水果，这样吃的水果才可以达到你想要的效果的。而第二样东西就是吃还吃啦，千祈吃水果的时候不要贪多下，因为过量地去食用水果是会令到人体血酮的。如果血酮的话就会导致我们血液中胆固醇增高，也会有机会是引起冠心病的。所以咧，就唔適宜於喺好短嘅時間裏邊大量咁樣進食水果噶。而第三樣嘢咧，就係話要忌食一啲腐爛嘅水果。好多時見到有啲人啦，特別係有啲長者啦，總會係覺得唔捨得嚇。個水果爛咗少少啫嘛，唔緊要啦，批咗爛嗰啲就可以食啦咁樣。其實當一個水果開始腐爛嘅時候咧，佢已經係整體裏邊咧。是有问题的了。如果你吃一些腐烂的水果以及是有一些没有防尘、防凝设备或者没有认真做到消毒的一些果品，譬如好像草莓、桑葚、或者是切了的西瓜就这样放在这里没有盖的，这些都会很容易引发一些疾病，譬如痢疾、伤寒、急性的肠胃炎等等，一些消化道的传染病就会是很容易地会发生的了。那讲到说水果要消毒干净，那很多人的理解就说，哦，那就这样拿水洗应该都不够干净，不如用消毒酒精来杀毒了这样。
我不知道有没有真的这样的人，但如果有的话一定要提醒你，吃水果呢是切记不可以用酒精来消毒的。虽然酒精可以杀死水果表面的细菌，但是它同样会引起水果色香味的一些改变。同埋酒精同水果中嘅酸作用啦，佢会降低水果嘅营养价值噶。咁所以唔好谂住话，哦，我为咗干净啊，要清洁要消毒，咁就攞啲酒精嚟帮水果消毒先至再食，真系唔应该咁做噶吓。咁所以呢一个咧，亦都系第四点应该要注意嘅事项啦。水果系忌用酒精嚟消毒噶噃。嗱，咁第五点咧就系生食水果嘅时候咧，就唔中意批皮吓。咁有啲人就认为啦，水果皮咧其实个维生素含量系比果肉高噶噃，咁所以咧食水果咧应该系连皮一齐食噶。嗱，咁呢样嘢咧一定要系两面睇啦。最主要咧就系睇下你呢个水果啦，佢嘅生长环境啦，同埋喺生长过程中咧会唔会有用到农药啊？或者是一些化学物质来去杀虫，如果有的话，这些这样的农药或者化学物质它就一定会留在表皮上的。当然如果你吃的时候不批皮，这些农药或者是这些化学物质进入到你身体里面的几率就会相对来说比较高了。还有现在很多时候水果它果皮上面都会有一种蜡质，为了保鲜也好或者各方面都好，而这些的蜡质层呢亦都会是带入到我们身体里面，对我们身体造成一些有害的影响。所以说如果你真的一定要吃水果而又喜欢吃皮的话，就一定要考虑清楚究竟这个水果皮够不够安全，可不可以食用。如果不是的话，安全起见，那亦都可以将水果皮批了它，只是吃果肉的。跟住嘅话咧，就系好多朋友有一个坏习惯吓，就系攞个菜刀嚟去切水果啦。特别好似汤西瓜啊、哈密瓜啊呢啲比较大型嘅瓜嘅时候，佢哋好多时就直情用砧板啦、用菜刀啦，咁就洗一洗，咁就嚟切噶咯噃。但你要知道吓，菜刀咧佢系经常接触到一啲嘅生肉啊、鱼啊、蔬菜啊咁样噶嘛，咁好容易咧就会将一啲寄生虫啊或者寄生虫卵啦，就会带入到水果上面，令到人也会感染到寄生虫病的。所以其实最好切水果自己有一个水果的案板，有一把水果刀，甚至乎多把不同形状的水果刀，因为其实这些刀也不是太贵，是不是能够跟切菜的厨房用的菜刀和砧板分开它，那就是比较安全和卫生的。而且正常来说，菜刀上面的锈，如果假设有的话，它就会跟苹果所含有的那些油酸就会起到一些化学作用，令到苹果的色香味都会变差变坏的。当然现在很多朋友用的都是一些不锈钢刀，甚至乎是一些陶瓷刀，这样可能就会好一点。但是总体来说，尽量不要用菜刀来去切水果咯，最好水果就单独有水果的案板和水果的刀，那就比较理想了。那讲到吃水果的注意事项，第七样就是不适宜一起身马上吃水果的吧。有些朋友就喜欢一起床空腹的时候就吃水果的，但你要知道水果大部分来讲都属于寒凉的食物，刚刚起床的时候吃它会令到肠胃非常刺激的。本来吃水果不一定要限时限刻地去吃，但如果从一天24小时的温差或者是我们的生物钟来说，其实下午三四点的时候吃一些水果可能更加有利于营养的吸收和利用的。但如果你一早起身就拿个水果就这样吃下去，多多少少会对肠胃有一定的刺激咯。如果你的肠胃很强大的，或者你已经养成习惯的，那没问题咯。但相对于肠胃较弱的朋友来说，就不建议一早起身就吃水果了。第八样就说，很多水果都会觉得进口水果好，世界各地这么多水果，现在物流也很方便，喜欢的话我就吃其他的水果咯。但是你也要考虑一下，如果一些水果是从外国过来的，它多多少少在运输的过程中为了确保新鲜，为了能够减少成本，即是不要说太多的损坏，它都会是在保鲜上面用了很多的保鲜剂，
或者防腐劑的。咁相對嚟講咧，就會比本土生產嘅本土自己種養嘅水果咧，就多咗少少嘅一啲嘢喎。咁所以如果有得揀嘅話啦，最好就揀翻當地生產種植嘅水果啦。咁樣嘅話咧，會更加新鮮，同埋咧亦都冇咁多嘅一啲外加嘅物質喺度噶。嗱，咁講到第九點應該要注意嘅咧，就係如果而家都已經係比較肥胖嘅朋友咧，咁更加唔應該大量咁食水果啦。因為如果大量食水果咧，係好容易得到血糖啊或者血脂過高等等嘅疾病嘅喎。本身水果咧，佢就已經係富含糖類啦。如果你食太多糖類嘅食物，而且咧又少運動，咁就好容易引發血糖或者血脂過高嘅問題噶。咁呢一點咧，肥胖啊、糖尿病啊、高血脂症或者係脂肪肝嘅朋友咧，咁其實如果你只係話我中意食水果，所以就係唔戒口咁隨意咁食咧，呢樣嘢真係要注意，可以戒得就戒啦。因为这样的话只会令到你继续肥胖下去，而且可能会导致更加多的问题出现。那讲到第十样呢，就是水果不适宜拿来榨汁饮。那作者的观点就是说，现在很多的家就购置了榨汁机，就觉得喝新鲜的水果汁既美味又方便，而且呢也都可以吃多一点，是吧？不过呢，营养专家就说了，如果不是因为牙不好没办法咬到水果的话，水果最好就不要拿来榨汁饮了。其实直接食用呢营养更加高的。因为如果你喝水果汁的话，其实就会减少我们对水果中里面的纤维素的一个摄取。而这些纤维素呢，其实是有预防和减少糖尿病、心血管疾病等等的保健功效的。而且仲可以好有效咁样刺激到肠胃嘅蠕动，可以促进排便添。咁但系当嗰啲水果咧全部打到溶溶烂烂，榨成汁出嚟嘅话咧，呢啲纤维素就会完全咁破坏咗，咁就冇咗啦。明明系一个非常之好嘅好处，但系因为方便，净系饮果汁唔使慢慢咬，咁就令到呢个水果本来对于我哋嚟讲好有效、好好嘅一个好处咧，就冇咗噃。另外，直接食用水果咧，其实系容易产生一个饱腹感噶。咁如果饮果汁咧，你可能会不知不觉咁样咧，就会摄入到过多嘅热量啦，或者系糖分啦。咁亦都有机会咧，系增加好多嘅慢性病嘅几率噶噃。但如果你就咁食一个水果啦，咁如果我俾几个你食，你可能食唔落噶咯噃。但如果将几个榨成汁，可能只是一杯嘅啫，咁你可想而知啦。你食入嘅糖分啦，你食入嘅一个热量啦，系比就咁食水果啦，系多好多同埋高好多噶。咁所以就建议水果尽量唔好榨汁饮啦，能够成个食嘅就尽量新鲜咁样成个食啦。咁另外咧，仲有一个提醒咧，就系夏天好多朋友咧，中意将所有嘢都放喺冰箱里边先啦，冰冻咗之后先食。口感當然是好啦，食落去嗰下，哇，好舒服啊咁樣。但係其實水果被凍咗之後咧，有機會會產生一啲有害嘅物質嘅喎。嗱，營養學家就提醒啦，佢就話水果受凍之後係好容易產生亞硝酸鹽嘅。咁如果我哋過量咁食用呢啲嘅亞硝酸鹽咧，就會引起頭痛啦、頭暈啦、噁心啦、嘔吐啦等等嘅症狀喎。咁如果你知道哦，原来冻咗嘅水果系唔系咁好嘅，咁你就唔会话刻意咁将嗰啲水果放冻咗先嚟食啦，系咪？嗱，譬如橙啊，或者系柑啊，冻咗之后，其实个表皮里边嘅油脂咧就会渗入到个果肉里边，咁就令到个果肉咧就会容易产生发苦嘅现象啦。有一啲嘅水果咧冻咗之后咧个表皮咧就会发黑添嘅。咁所以咧，无论系点都好啦，能够食常温嘅，当然就食翻常温嘅原生态噶啦。但如果你要咁样去冻咗佢先嚟食嘅话咧，你嘅肠胃一定要够强大啊！如果唔系嘅话咧，好容易一个系细菌嘅滋生啦，第二个咧食嘅水果其实个营养成分咧亦都已经流失啦，甚至乎会产生到有害物质。所以考虑清楚先至将水果放去冰箱下。能够不放的尽量就不要放了。第十二样要提醒大家注意的就是，吃一些不够熟的香蕉
就唔单止唔可以系帮助你系解决便秘嘅问题，可能咧仲会加重便秘添嘅噃。因为香蕉里边咧，佢系含有好丰富嘅膳食纤维啦，好大一部分咧系唔会被消化同埋吸收嘅。但系咧，佢就会令到粪便嘅溶积量咧增大，并且系可以促进肠嘅蠕动噶。同时，香蕉嘅含糖量咧亦都超过15%嘅噃。而且咧，含有大量嘅水溶性植物纤维，能够引起高渗性嘅胃肠液分泌，从而咧将水分吸附到固体嘅部分，咁就令到粪便咧变咗软啦，咁就容易排出啦。所以点解有啲人话食香蕉可以帮助解决便秘嘅问题啦？不过呢啲作用咧，只系熟透嘅香蕉先至可以做得到噶。如果个香蕉系未熟透嘅话咧，反而会起到反作用噶。因为如果生的香蕉它含有较多的油酸是比较难易溶的，而对于消化道有收敛作用，也都会抑制胃肠液的分泌，并且抑制它的蠕动。所以你要考虑了，熟的香蕉就帮助你解决便秘的问题，但如果生的香蕉你就这样吃下去的话，它是相反作用的。如果摄入过多的话，就会引起便秘或者是加重便秘的病情。咁所以食香蕉，你一定要谂清楚啦，你要拣啲熟透咗嘅先至好食啊。咁仲有一个注意事项咧，就系水果唔能够作为主食噶噃。而家好多女性朋友啦，就为咗身材苗条啦，干脆咧就唔食主食啦，净系食水果，咁既可以美容，又可以减肥。但系咁样嘅做法，其实系咪啱呢？虽然大家都话哦，嚟到夏天食多啲西瓜啦。消暑解渴啦咁样，但系西瓜亦都唔可以空腹食，而且咧亦都唔可以食太多噶喎。咁虽然话佢水分比较好啦，但系如果你空腹咁食咗佢，而且食好多嘅话咧，其实你个胃液咧就稀释咗噶啦。胃液稀释咗之后，胃酸就少咗啦，咁就容易引起消化不良啦，食欲减退啦，仲会好容易影响肠胃嘅蠕动添。咁嗱，调翻转，好似番茄咁啦，好多朋友都话啊，我好中意食番茄噶。但系如果你过度咁食，同埋空腹咁食嘅话咧，番茄里边咧亦都有一啲叫做黏胶粉嘅嘢啦。佢系好容易同胃酸极成唔可以溶解嘅一啲块状物，亦都会影响到肠道嘅功能噶。所以你话哦，我乜都唔食啊，唔食饭噶啦，我净系食水果，咁样其实真系一个唔系咁健康嘅方式嚟噶。咁讲到有一啲嘅水果系唔可以空腹食噶，咁当然啦，除咗头先提到嘅，譬如香蕉啦、柿啦、桔啦、荔枝啦，同埋蔗啦咁样，咁呢啲水果咧都唔系咁适宜喺空腹嘅时候咧去食用添噶。嗱，夏季啦就系瓜果嘅旺季嚟啦，不过对于唔同体质嘅人嚟讲咧，食水果真系一定要有翻个讲究先得吓。如果虚寒体质的人，他的基础代谢是比较低的，体里面产生的热量也比较少，在吃水果的时候就应该选择一些温热性的水果，包括荔枝、龙眼、石榴、樱桃、椰子、榴莲、杏等等，这些水果都是相对来说是温热性的。而相反，一些实热体质的朋友呢，由于它的代谢比较旺盛，所以产生的热量也比较多，经常就会出现面色潮红、口干舌燥这样。而这些人群就可以吃多些瓜类，譬如西瓜、蜜瓜、香瓜、水梨、香蕉、芒果、黄瓜、番茄等等，这些凉性的水果或者蔬果。而平和类的水果就有菩提子、菠萝、苹果、梨、橙、芒果、梨等等，无论是虚寒体质或者是实热体质的人都可以食用的。一口气就跟大家分享了很多夏天食水果应该要注意的问题。其实大家都希望身体健康，食也是非常之讲究的，而去到夏天食水果是对的，但是要把握个度，还有知道应该怎样食才更适合自己的。好啦，咁多谢你收听本期嘅保健养生谈，我系谭敏贤，我哋下次节目时间再见啦，拜拜。